通常我们会希望手足互相帮忙，好，那因此呢，这个小男孩通常也会帮妹妹照顾妹妹的方式，那当然小朋友譬如说要上厕所，哎，帮妹妹擦干，因为他看到妈妈也是这样照顾妹妹的，好，那这样的我的模式就是说，我既然被交代说要到学校小学一年级嘛，你到小孩要相亲相爱哦，好，跟孩子互相帮助，要互相帮助，这是孩子所学习到的，那他也觉得这是良好美德嘛，这是我们至少是教育是这样，所以他到了小学之后，他跟同学要相亲相爱，因此他那个女同学就哭着说要去上厕所，他说哦，那我陪你去，陪你去，他也一样照顾妹妹的方式这样照顾他，然后回去。那他擦不干净，帮他擦不干净嘛，就要帮他擦，帮他擦嘛，就是像照顾他是男生，他是男同学帮那个女同学擦屁股嘛哈，他也不过就小学一年，而且刚入学，所以他所学他照顾妹妹的方式是一样相亲相爱的模式到那里，哇，你知道就要讲像跟廖老师讲啊，你今天在你知道孩子的家长哈很喜欢说，哎，今天在学校发生什么事啊？总是希望孩子告诉你发生什么事。有啊，我有去上厕所哦，那你会有擦干净吗？说哦。没有啊，那个我有什么同学有帮我，什么同学帮你摸屁屁，哇，这件事情变成了一个相亲相爱，突然变成性骚扰事件，哇，然后你知道这件事，那家长的反应是反应就开始控诉到学校去闹哈，当然不应该讲说就控诉女生的爸爸妈妈，女生的父母亲啊，他觉得说怎么性骚扰事件发生，那因此就当然要通报，要通报。性侵害防治中心，哇！第二个启动学校性评会，所以警察也来了，社工也到了，对，性评会也来了，校长也来，不得了！哇，那小学男孩子吓坏了，然后那个老师很心疼，他说：“你不要怕，你不要怕，这只是一个学校的一个处理方式而已。”可是那个孩子真的像他觉得他做了很大的错。那小男生的爸爸妈妈呢？小男生的爸妈当然他觉得说已被启动了这么多的调查程序，那进入到程序。他父母亲也是无能为力啊，他也只能配合程序，因为这就是要法律程序。那校方呢？校方的方式就要进入性评会啊，对，性评调查，因为对方父母提告了，提告申诉了，这个通常以现在的逻辑就是宁可错杀一万，我必须讲，是，所以一旦启动这个东西，你知道对那个小孩影响多大吗？其实 ，OK， 你对，那所以那个老师就刚才在讲说，那学校怎样？但老师是心疼的，他知道这只是一个。孩子之间的互相协助的状况，却被那么负面解读，但他又无能为力，所以他呢只能极力安抚这个小男孩，说你不要害怕。但是即便是如此，伤害都有了。哎，刚刚讲的这个故事，我只想到我一个姐妹的故事，她的女儿呢小学二年级上一年级，二年级上安亲班，就有一天就哭着回来，她说她在上厕所的时候，有一个女生趴在那个厕所。他不晓得怎么爬上去，因为他们的厕所不是完全封死的哈，就有个缝偷看他上厕所，他就是真的吓到这样子哈。于是呢，那当然就要去安亲班处小男生看小那小女生，没有小女生看小女生哦。那他觉得很奇怪，所以他也先沉住气，先去安亲班了解一下这样子。那一了解完之后呢，他就觉得也自己也很感慨，因为他本来想要好好的处理一下，后来了解是这个状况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的小孩太早熟。这个小二的女生呢，月经来了，她已经有月经了，可是她的父母并没有给她什么太好的卫生教育，所以她一直觉得很恐怖，她想要知道别的女生上厕所是不是也会红红的，所以她用这样的方式，她不知道这会侵犯到人家 的这个隐私，所以她了解的时候就很多的体谅，那学那个安亲班的老师 也一直道歉，就说我们会这个部分。本来不关安亲班的事情，就在卫生教育上面，他会给他更多的那个，因为他原来的意思是这样。哇，小二就来了。所以你知道，哎，他才拿尿布多久？对，才尿布刚脱完没有三年了，然后现在放卫生棉了。所以你知道，现在很多早熟小孩子那个这些卫生教育没有的话，他很多恐惧，他会做出很失序的事情。那你说，如果这样就告他，是不是？哇，天大的天大地大，他本来是一个学习的状态，就被弄成一个世界。那个他不会，所以他用了侵犯人的方式，对不对？